大家好，我是小芳姐。今天做个雪梨糕，娃娃吃说清肺解毒、止咳化痰，顺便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先给梨里头打上水，清洗一下。把洗好的梨切成2半切，把里面的芯去掉，然后把它切成小块。把切好的梨汁放里头了，切好的梨片倒在榨汁机里，再倒入400毫升的牛奶，盖住盖子，用榨汁机把它打成汁儿，把榨好的汁儿倒在滤网上过滤一下，把过滤好的梨汁儿倒入一个瓣里头。在里面再挖一勺豌豆淀粉，用筷把它搅拌开来。打这会把剩下的梨汁倒在锅里头，里面再抓一把白糖，用铲子不停的搅拌，把白糖融化开来。然后在锅里头冒开大泡，转为小火，把拌好的淀粉水慢慢少量多次的倒进来，边倒边搅拌，边倒边搅拌。必须得放成小火啊，不能大火，一直搅拌，拌的有了粘稠度，这种就可以了，搅起来拉住丝就可以了。关火吧，把搓好的雪梨糕倒入一个盘子里，把它用铲子把表皮抹平，放在冷藏里头冷藏几个小时。雪梨糕冷却好了，看都上钉刺了，把它扣在案板上，用刀把它切成小疙瘩把它再切成小方块。你就是水着了。再凉点蜂蜜，娃娃吃上止咳化痰了。尤其在秋天呢，娃娃容易闹毛病。把这雪梨糕吃上点。在秋天正是吃梨的季节，隔三差五的给娃娃熬的吃上点，清肺解毒、止咳化痰。今天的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，请收藏转发，并且给我点个关注、点个赞，谢谢大家了。有啥意见在视频下面留个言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